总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刚做完复健，出来散散心，本想去你的新店找你，恰好看到你开车离开，我就跟着你过来了。你是去看杨洋的爸爸吗？阿姨打电话给我，告诉我周红林醒了，从 ICU 转入到普通病房，我就过来看看，买了点水果和营养品。应该的，杨洋放学后，你要带他来看他爸吗？等周末再带他来看看吧，现在他爸还是昏睡的居多。能醒来就好，毕竟是杨洋的亲爸。陆总还没有吃饭吧？我请陆总吃饭。好，我就是饿着肚子等你请我吃饭的。也不能这样，要是饿了就要吃点东西，别饿坏了胃，每天3餐要按时吃。知道了。今天做复健怎么样？陆东明没有马上回答。不要着急，慢慢来，相信你能站起来的。拄着拐杖的话，倒是能走上2步。这就是进步，陆总，你真棒。海玲，我现在已经能坦然面对我残了的事实，不会再像以前那样无理取闹。你不用像夸孩子似的夸我。杨洋在幼儿园里表现得怎么样？有没有哭着要回家？没有，玩得很开心。平时就他一个人，在幼儿园里那么多小朋友一起玩，他呀，怕是会乐不思蜀。一个孩子是孤单了点儿。下午几点放学？我能和你一起去接杨洋吗？平时经常能看到他，今天看不到，怪想念的。大家都这样说，彤彤和战役也说下午去接杨洋，让我忙我的。小飞也说他要去接杨洋，小家伙很幸运，有那么多疼爱他的人，下午4点可以接回来，估计3点半左右就要前往幼儿园了。陆总要是有空，下午就一起去接杨洋了，他看到你们肯定会很开心的。我都是上午做复健，下午和晚上是自由的，在家里待着无聊，出门走走，心情还能好一点。老公，你看那个人是陆总吧？海玲和陆总还是在一起了。是海玲，她和陆总在一起，那也是她的自由。她和红林离婚都多长时间了？你弟已经再婚，她重新找个男人也很正常。有些人就是先苦后甜。海玲姐妹俩都有福气，以前我们做梦都想不到海彤居然能嫁入豪门，还是宛城第1豪门，也想不到海玲能瘦身成功。现在的海玲显得比离婚前要年轻漂亮。周红英瞪他，我只是实话实说，你瞪我做什么？在你眼里，现在的海玲不比以前显得年轻漂亮吗？这是实话，陆总都坐轮椅了，他还要和陆总在一起，那不是自讨苦吃吗？他要是嫁了陆总，就得照顾陆总一辈子，照顾行动不便的人可不好受。就算他要再嫁，也该找个4肢健全的呀。改天我去劝劝他，不要和陆总在一起。陆总再有钱，但人残了，就不适合他了。你还是想着撮合他和红玲吧，你弟和姓叶的那个还没有离婚呢。况且海玲说过无数次，他和你弟不会复婚的。你去劝海玲，你以什么身份劝海玲？你又有什么资格管着海玲的私事？人家亲妹妹都不插手她的感情问题，你一个外人多管闲事做什么？知道你们一家人都后悔了，后悔有什么用？没有后悔药的，也是你们周家无福。都不知道你是站在哪一边的。我周家无福，你任家不也损失了？要是红林和海玲复婚，你不也跟着讨到好处？不说从海彤老公那里讨份工作，就是海玲都能给我们安排工作。她现在开了新店，不需要人帮她打理吗？要是和好如初，我是她大姑姐，我帮她打理新店，不比外人好。白日做梦。说完他快步往前走，周红英紧追其后。江城酒店门口，乔涵下车后留意到酒店门口很多人都看着他，乔涵心下狐疑，赶紧四处张望，生怕看到那张让他气恨不已的俊脸。却在张望的时候，看到了对面的丰泽大酒店前面垂挂着很多大红色的条幅，红底黑字，耀眼得很。乔涵的脸黑了又黑，他气冲冲地走向对面的丰泽酒店。战浩宇，你能不能不要老是搞出这么大动静来？我就是要搞出这么大动静来，让所有人都知道我对你是真心的，是真的喜欢你，真的追求你，不管你接不接受我，我都不会放弃的。乔涵，感动吗？这些条幅写的内容都是我的真心话，我对你是真心的。把那些条幅取下来。干嘛取下来？那是我对你的爱意，是我想对你说的话。我对你说的时候，你听不进去，那就挂在这里，你天天看到，说不定就能往心里去了。乔涵瞪着他良久，他是拿这个男人没办法，无奈转身离开。乔涵，战浩宇很快就追上来，并伸手拉住他。战总，请自重。你除了会说这句话，还能说第二句吗？你说了我们都是男人，男人拉男人的手有什么？谁也不占谁的便宜。你来都来了，留下来吃饭，我请你吃饭。不必，我一个人吃饭吃的不香，一起吃吧，我点你最爱吃的菜。战浩宇，你放手。我就不放，有本事的你把我打趴下，你敢对我动手，我就去向乔叔和阿姨告状，说你欺负我。我自己会走，你松手。我一松手你就跑了，
你得答应我，我松手后，你跟着我去吃饭，不能跑。要是你跑了，我就搬去你家里住，天天在你家里吃，在你家里住。反正乔叔和阿姨很喜欢我。战浩宇，你能不能要点脸？我大哥传下来的经典语录：追妻不要脸。乔涵，你气急败坏的时候很好玩。战浩宇，后面忽然传来一声大叫，凤若气势汹汹地走到战浩宇的面前，一巴掌拍向战浩宇，拉着乔涵的手。把这个女人给我轰出去！从今以后都不许她踏入丰泽酒店半步。战浩宇，你敢这样对我？我是凤家的二小姐，别人怕你战浩宇，我可不怕你。有本事的你就和我们公平竞争，你这样对乔少用强的，算什么本事？凤家二小姐算什么东西？你真是凤家二小姐吗？也不看看凤氏族人还认不认你这个凤家千金？你要是凤晴小姐，我还会给你几分颜面，人家好歹是真正的凤氏千金，凤家的接班人，以后抬头不见低头见的。你这个冒牌货，我还真不放在眼里。我也不需要谁怕我，我做我想做的事，与你们何干？公平竞争。凤若小姐说话真是好笑，这个世界上哪有公平可言？还有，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对乔涵用强的了？我一不扒他衣服，二不扒他裤子，更没有亲他搂他抱他，怎么就对他用强的了？倒是你凤若小姐，有本事的就把乔涵从我身边抢过去呀！抢不走就不要在我面前嚷嚷，把他给我轰出去！真是什么阿猫阿狗也敢在我战浩宇面前指手画脚了！丰泽酒店的保安立即强行把凤若轰出了丰泽酒店。豪华的雅间里，那张可以坐下10几个人的大圆桌前，却只坐了战浩宇和乔涵2个人。乔涵，尝尝这些菜，都是我亲自下厨为你烧的，我已经很久没有为谁下过厨了。那我还真是荣幸呀。你的确是很荣幸，我跟你说呀，我爸妈都很少有机会吃到我做的菜，也就是我奶奶想过嘴瘾的时候，我才会上岗上线。我们家兄弟9个都会烧菜做饭，那是被我奶奶逼的，就连我大哥的厨艺都是极好的。他当初隐瞒身份骗我大嫂的时候，就经常承包了做饭的。乔涵看着他，不用看我，我还是那么帅，也不用在乎别人怎么看我们。我们是什么情况，你我心知肚明。尝尝我熬的汤好不好喝，合不合你胃口？乔涵默了默后，还是拿起了汤匙，舀了1汤匙的汤喝了。怎么样？乔涵不说话，但他接着又喝了第2口、第3口，明显是喜欢这汤的味道。战浩宇眼底有着笑意。你刚才那样说凤若，只会加剧他和凤晴的矛盾。凤家现在表面太平，地下早就不太平，你还往他和凤晴之间放火，唯恐天下不乱。就算我不往他们之间点火，他们也不会平静。那晚在宴会上，我就看出来了，凤晴在凤家是被他的亲人孤立的，他们都站在凤若的一边。凤家主对凤晴这个亲生女儿看似也不疼爱，但该给凤晴的权利他都给了，就看凤晴能不能抓牢了。凤家主在感情天秤上自是疼爱凤若多一点，毕竟这个女儿是在他身边长大的，他又不知道女儿被调包了，一直当成亲生女儿来养。但理智上，凤家主是站在亲生女儿这一边的，凤氏家族的家主之位绝对不会传给外人的。凤家主的儿子儿媳们也在点火，看着真假千金争斗，最好就是2败俱伤，他们看看能不能捡漏了。乔涵默不作声，凤晴和凤若之间的确是无法和平共处。要不要喝点？我下午要开会，还要见重要的客户，喝了酒不够清醒，要是中了别人的圈套，吃了大亏，战总赔偿不？要不要我陪你应酬？战总，丰泽酒店和我广元酒店是有竞争行为的，也等于我和你是竞争关系。我可以吩咐下去，以后不要和你们广元酒店抢生意。不必，那样胜之不武。乔涵，我就喜欢你这样子，斗是光明正大的斗。输肯定有原因的，找到输的原因，改正了，以后就能赢了。不过我也不在乎输赢，也不想因为生意上的竞争成为仇人。你是不是求证过，你们宛城的商太太就是上任家主的女儿？还没有证实，不过8、9不离10的了。按照凤家长女特别厉害来看，商太太也符合这一点。商太太现在退休了，她还没有退下来之前，在宛城的商界也是叱咤风云的。商太太姐妹俩还好吗？商太太挺好的，她妹妹就是我大嫂的妈妈，早在16年前就去世了。我大嫂当时才10岁。上任凤家主也真够惨的，那么疼爱信任妹妹，却栽在妹妹手里，2个孩子如今也只余下1个。我大嫂的妈妈才是苦命人。战浩宇把大哥丈母娘的故事告诉了乔涵。你兄嫂的爱情故事我是知道的，在你大哥公开已婚消息后，引起了很大的轰动，不仅是你们宛城轰动，宛城的几个临时的商界也跟着轰动的。战总，吃饭了，再不吃，饭菜都凉了，酒不好吃了。是不是心疼我饿肚子？就知道你是面冷心软的，你其实很欣赏我的，是不是？乔涵，你要做个诚实的人呀，欣赏我就光明正大的欣赏，不要藏着掖着了。虽然你很讨厌，
脸皮厚得像城墙，也不要脸到极点，更是扰乱了我平静的生活。不得不承认，我是真欣赏你的能力，不只是你，你们战家的男儿我都欣赏。乔涵，你有眼光，我们战家男儿都很优秀，绝对与渣男不沾边的，你都欣赏我们没事。不过我还是希望你多欣赏欣赏我哈。战浩宇，你奶奶给你选的妻子人选是不是我？为什么会这样认为？我就不能是喜欢你才接近你、追求你吗？你家中长辈再开明，也是很难接受你是个同性恋的事实。你纠缠我的事，闹得江城和宛城两城风雨，你家中长辈都没有出面阻止，还任由你纠缠我，这就是不正常的。我也联系过你奶奶，但是战奶奶回我一句：浩宇没有告诉你吗？那话里有话。我想了几天，只有一个可能，就是你奶奶给你定的妻子人选是我，对不对？乔涵，你咋这么聪明呢？一点都不好玩。你奶奶为什么会盯上我？别问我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也很想知道为什么是你。我怎么了？我很差吗？乔涵，你知道了原因，就不要再顽强反抗了。就算你不是我奶奶给我内定这一点，我现在对你也很感兴趣。每次看到你被我气得半死，又拿我没办法的时候，我就很开心。这家伙分明就是把他的快乐建立在我的痛苦之上。谢谢战总请我吃饭，战总的厨艺好的没话说。那是自然的，我们兄弟9个，我的厨艺是最好的。乔涵，你最有口福了，咱们俩结婚后，我天天给你做好吃的。战浩宇，我可没有说过要嫁给你的话，你要是把我的秘密泄露出去，我跟你没完没了。我怎么会把你的秘密泄露出去？若是让别人知道你是个女的，都喜欢你，我岂不是给自己招来情敌？现在我情敌一大堆了，可不想再来几个情敌。我想我是最可怜的男人了，一大堆的女情敌。自找的。乔涵拉开椅子，扭身便走。晚上记得回家吃烤鱼呀，叫上未来的小舅子。谁是你的小舅子了？战浩宇，拜托你要点脸行不行？你当然不是我的小舅子，我在别人面前要脸，在你面前不要脸。乔涵一脸黑线，绷着俊脸走出了雅间。凤氏集团，凤若哭的眼睛肿得像2只桃子。妈，你怨我不要去招惹战浩宇，可是战浩宇欺负我了，他让人把我从丰泽酒店轰出来。妈，你能替我出气吗？乔少不喜欢你，你别再去乔少面前晃悠，也不要为了乔少去得罪战浩宇。爱慕乔少的人那么多，现在随便一个都比你拿得出手，他们都不敢像你那样美女救男神。都说了战浩宇是个笑面虎，笑着笑着就挖个坑给你跳。我当时看到战浩宇那样对我的男神，我就是忍不住吗？他太不要脸了，仗着他也是男人，对乔少用强的，强行把乔少拉进他家酒店里。妈，我后悔死了，后悔我小时候没有好好的练拳脚功夫，不能一拳把战浩宇打得趴在地上。他不给我面子，也不给妈面子。就算我不是凤家的亲生女儿，可我也是被妈当成亲生女儿养大的。妈也说了，我和凤琴是一样的。好了，别哭了，那是战家的3少爷，他不给你面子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别哭了，哭的妆都化了，等会儿去休息室里补妆。阿若，我们凤家在江城虽说也是豪门，但不是顶尖级的豪门，我们连乔家都需要仰望的，而乔家又不如宛城的战家，像战家那样的顶流豪门也没有多少家的。叫你不要去招惹战浩宇，你不把妈的话放在心上，偏要去招惹战浩宇。其他人妈可以帮你出气，对方是战浩宇，妈还真的不能为你出气。妈，以前不管我做了什么，妈都会帮我的。妈说了，如果对方不是战浩宇，妈就能帮你出气；是战浩宇，妈都要礼让他3分，怎么替你出气？况且这件事是你先动的手，你不打战浩宇，他会让人把你轰出来吗？我就是看不惯他强行拉着我男神进酒店去，人家乔少都没有挣扎，你出什么手？乔少若是真不想和战浩宇纠缠，多的是办法摆脱，你怎么就看不出来？乔少对战浩宇是有点意思的。妈，你怎么能这样说？乔少是个男人，他怎么可能对战浩宇有意思？分明就是战浩宇无耻至极，还说战家的家风好呢，能教出战浩宇这种无赖来，家风能好到哪里去？妈，你不帮我出气，是不是因为凤琴也喜欢乔少？乔少对凤琴的态度比对我好多了，你看到凤琴更有希望和乔少在一起，所以不帮我是吧？妈，我出生开始就是被你养着，是你亲自抚养到28岁的，我是你的女儿。凤家主眼底再次掠过了冷意，但他表面上并没有生气。好了，别哭了，你是妈的女儿，妈一直把你当成亲生女儿来看待的，你刚刚那样质疑吗？妈心里多难受呀。妈，对不起，刚刚是我说错话了。咱们母女俩又没有隔夜仇，妈不生气。你喜欢乔少，妈知道，
以前妈不赞成你去追求乔少，那是因为你是我们凤家的接班人。乔少年轻有为，乔氏比我们凤家财力雄厚，在江城也比我们凤家有地位。乔少是不可能当上门女婿的，除非你能让他深爱你，为了你愿意当凤家的上门女婿。现在凤琴回来了，按我凤家的家规，以后还是要让凤琴上位，哪怕妈并不乐意看着她上位，但是家规如此，妈也无力改变。不过这样也好，凤琴和乔少是不可能的了，你却可以正大光明的追求乔少。阿若，你喜欢乔少，追求乔少要用对方法，不能仗势欺人，你也仗不起势来。现在你的情敌都是很强大的，你要想想怎么样才能得到乔少的青睐。记住，只要你能让乔少爱上你，你的那些情敌再强大也无济于事。凤若若有所思，你看展浩宇厚颜无耻，不怕别人看笑话，对乔少死缠烂打，乔少是不是拿他没办法？展浩宇靠着不要脸的行径，不就在一步步的前进？你可以学学展浩宇的。妈，我明白了，我不用把心思放在对付战浩宇身上，而是重点放在乔少身上，拿下了乔少才是正事。不愧是我养大的女儿，一点就通。好了，别难过了，去补妆。妈给你大嫂打电话，让她过来陪你去逛街，看看有什么想买的就买。谢谢妈。凤若心情大好，立即起身走进休息室去补妆。在她补妆的时候，就听到了母亲责骂的声音。她最喜欢看到母亲责骂凤琴的场景。妆还没有补好就出来了。一天天的都不知道你做什么，进公司快1年了，还什么都不懂，你咋这么笨的？一点都不像是我凤家的女儿。凤琴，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是我的亲生女儿，但你要是不熟悉公司事务，无法独当一面，家主之位不会交给你继承的。不要什么事都依赖着你的哥哥们，也不要依赖那些职业经理人，他们做出来的成绩不是你想揽过去就能揽过去的。真当我什么都不知道？出去，马上出去，我都不想看到你，竟是一块烂泥，扶级都扶不上墙。妈什么妈？说过多少次了，在公司里不要叫我吗？叫我凤总，快滚！凤琴，你赶紧出去，别在这里影响了妈的心情。你看看你把妈气成什么样子了，赶紧出去吧。凤琴没有再解释，扭身出去了。妈，你也别着急，凤琴才接触到生意上的事，她还不熟悉，很正常的。毕竟她以前就是在家里种田的，顶多就是在小厂里打工，每个月赚个3、5千块钱，何曾接触过大生意？我们凤家的女儿向来强于男儿，怎么到了我女儿身上，她却像团烂泥似的，扶不上墙？再不懂，都进公司1年了，多少也要懂一点呀。她呢，就知道抢别人的功劳，制造假象给我看，让我以为她很有能力，很有本事呢。妈，再给凤琴一点时间吧，你也别老骂她了，骂得她连头都抬不起来。阿若，你要是妈的亲生女儿，妈也不用像现在这样担忧后继无人了。妈，我是你女儿呀，不是亲生的胜似亲生。其实妈是家主，在家族里头，妈是一言堂的，谁上位不是妈说了算，至少妈也要让我和凤琴公平竞争一下呀。我还是姓凤的，就算我接管了凤氏集团，还不是为凤氏家族服务。妈也没有办法，很多事情妈能够一言堂，但在接班人这件事，妈还真不能一言堂。你的妆还没有化好呢，快去补好妆，你大嫂很快就到的了。好。凤琴被赶出了办公室后，马上就连起了那副懦弱的表情，拿着那些早已经过母亲批准并签字的文件走向电梯。母亲一开始就骂她，的确骂得凤琴有点措手不及，直到凤若出现，她才明白过来。回到办公室，凤琴手机响了。大小姐，我收到消息，上任凤家主就是大小姐的大姨，的确是有2个女儿的，那2个孩子在其10年前失了踪，现在听说在宛城。宛城？可清楚他们在宛城什么地方？现在日子过得怎么样？他们是否记得自己的身世？上任家主的长女听说是宛城商家的太太，就是商氏集团总裁的亲妈。次女则在16年前就死于车祸，不过留下了2个女儿，其中1个女儿正是宛城首富占达的大少奶奶海彤。闻言，凤琴的脸色巨变。若是让海彤和商太太知道这些陈年往事，极有可能还是血海深仇，还不知道会掀起多大的血雨腥风呢。凤琴仅是想着就感到四肢都发冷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再去调查调查，要100%的准确率，我不想听到听说这样的答案。还有商太太的所有资料，尽快给我。好。还有这件事不要让家主知道，族里那些人去打听消息的，你看看能瞒着就先瞒着，在没有100%确定之前，都不要泄露出来，免得影响了商太太的生活。如果瞒不住，就不用瞒了。大小姐，这个瞒不住，我就是从他们那里收到的消息，现在他们已经派了人去宛城见商太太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家主那里先瞒着。
这个家族还真是乱呀！如果那些谣言都是事实，妈双手沾满了鲜血，还是大姨和小姨的鲜血，为了争权夺利，妈这是连亲情都不顾了，够心狠手辣的。我该怎么选择？怎么做？短短的几分钟，凤琴已经做出了正确的决定。她决定想尽办法把凤家家主之位还给大姨的后代，那是属于大姨那一脉的。她本来就对这个家主之位没什么兴趣，是认祖归宗后不得已扛起这个责任。知道有人比自己更正统，她很乐意让贤，然后回去打理她自己的公司。